刚刚就是练习啦，也许就是一二啊三四自己选择了哈，可以试试看修改跟删除。那 SQL 基本最重要就是四种：新增、查询、修改、删除。那再来就是说，如果我今天希望在什么，在那个如何在我的表单里面哈新增一笔记录到 SS， 那我这边第一个表单我需要多一个按钮叫新增。啊，新增之后呢？当我真的填完资料哈，也按下，也许其实这个新增，也许我们简单一点好了，干脆直接就抓那个什么，抓一下我们的这个资料表里面的最下面一笔。假设那个新增按钮哈，不是说从上面填了，但你将来可以改哈。我们假设啦，这个启动表单的时候，我希望在这边有个按钮，按下新增的时候啊，就直接把最下面这一笔记录呢，直接就丢到那个 Access 资料库，哎，可是问题要怎么丢哈？那我们按部就班来看一下。当然我刚刚讲过了，就是 ADO 加 SQL， 把它综合起来，就可以完成我们刚刚讲的动作。那可以新增一笔之后，你也可以跑全部嘛。比如说你这么多，你一个跑个回圈嘛 ，for i 等于3到最下面一笔，然后呢，你就是一个一个新增过去之后，新增完之后，也许你可以把旧的资料看要备份，还是说把它删掉。那如果你把它删掉，那资料都集中在资料库里面去了，大概这样的，主要是模拟这样的情境。那我们要怎么做呢？首先第一个，我们就到开发人员里面的 Visual Basic 一样，记得那个开发人员记得应该 会自己开吧，这个应该没问题，把它打勾。第二个 Visual Basic 里面的 Home， 上个礼拜讲的，那这边少一个新增，所以请你把清除这个拖拉下来好了，按个 Ctrl 键直接这样会比较快，按 Ctrl 键，然后把这边改成本来叫清除嘛，然后把它改成叫新增好了。 OK， 新增就是新增 一笔哦，先新增一笔，再新增全部，新增，然后再来就是说它的 button 的名称，因为我这边叫一嘛，这叫二 B1B2 这个叫什么对，好吧，就这样 B3 简单就好了，反正我们只要是练习。那未来如果说你要自己定一个比较有意义的名称，你自己再去想一下哈。好，那再来做什么呢？点它两下。接下来要做什么事情哈？就是把我们的那个最下面这一笔记录丢给 ADO， 那 ADO 再传给 SQL 去帮我处理。所以第一个，我先把字放大好了，设定使用选项里面这边撰写风格，把字调到12号字好了。OK， 那第二个的话就是说哈。我要先取得什么？最下面这一列里面到底放了几个资料？然后几个资料之后的话呢？那我再传给 ADO。那里面大概流程是这样的：第一个我们参考一下云端这边 B3 click 对哈。那第一个我要先取得什么？最下面那一笔记录的资料。那应该还记得吧？最下面的就是 R 了哈。我这边先抓到底我的 B2 向下追踪的这个 R 的。指的是哪一列？那应该基本上如果向下追踪哦，以这边来看应该是 B2 Ctrl 向下，那就抓到6。那也就是说呢第六列里面的 B 栏就 B6 C6 这些东西我要分别先抓过来之后放在 ABCDE 好了。假设我有总共有5个变数，那再来就是利用什么，后面我有写一行 call 特别注意哦，因为那个 ADO 这个部分我把它独立在下面，它是一个所谓的那个独立的一个 sub， 那可以利用什么传递引述的方法把这个东西传给我，就是把这 A 到 E 传给我。好，所以这边请各位等一下可以试一下，基本上第一个先把这边再干脆这两段 Ctrl-C 一下Ctrl-C 之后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当然最好是未来你也可以自己试着做做看因为我们上课的关系可能我先把这个 demo 给各位看一下。基本上的话呢，我把那个我们在画面上面的这个 A 到 E 里面的东西那要分别怎么样，分别就是先抓过来，所以 ABCDE 总共有5个东西，那配合就是实际上用 R 来抓，那利用 ADO 新增资料把它传递过来。那传递过来之后其实我在 ADO 里面我已经把那个程式尽可能的把它简化，
那简化到什么程度、哦、各位可以发现、哦、其实就一、二、三，大概三个步骤 ，ADU 就完成了。不过坊间的书籍写一大堆啦，因为我后来发现那些都不需要，对吧？三三三三三，三道呢只剩下这几行，其实就够了。哦啊、其他你们可以参考一下 ，Google 一下，网络上应该有很多人分享。不过我是写最简单的方法，那里面的话基本上就是用 create object， 后面这个名称叫 adodb 点 connection， 那 ado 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函式库，其中呢它里面、哦、有一个叫做 connection 的一个物件，这个物件主要做什么用途？顾名思义嘛， connection 嘛，连线嘛，对不对、哦、那连什么东西呢？主要是连资料库。 OK， 所以呢我就利用create object 把它怎么样呢，把它产生啊，这个物件呢就会在记忆体里面产生一个实体，那这个实体做什么用呢？它因为它变成一个实体啦，放在记忆里，因为所有的程式都一样，如果要执行要先载到记忆体，所以 set 这一段是这个叙述，就是先帮我载到记忆体，因为我要用它。那这个 my connection 就是它的物件名称，里面有一个方法，就是 connection 里面它有个方法叫open， 哎，顾名思义嘛，有个 connection 有个 open， 那后面的这一段就是什么？去 provide 这个意思就是说我有个驱动程式，驱动程式呢就是这个东西，就是可以开启那个 ACCDB 的一个驱动程式。那驱动程式第一个，第二个还需要告诉他什么 data source 在哪里？那我特别注意哈，后面有加一个什么相对路径。本来是绝对路径，这边本来是什么可能什么C 冒号斜线什么等等的啦，那因为呢将来我希望我的 Excel 跟我的 SS 放在一起以后呢，我就可以透过什么这个 List Workbook， 那这个 List Workbook 指的是什么？就是我现在的这个工作簿嘛，那我现在工作簿呢放哪里，我的旁边就会有一个什么问题一点 ACCDB， 有没有？我们刚刚不是新增，我一直强调说，请你帮我存档的时候存在旁边，所以你可以先检查一下，我怕等一下会不会，等一下有同学哈、哦，一看哎旁边没有，当然就存取不到，一定就挂掉那一行，啊，如果你有的话，那应该没问题啊，因为我们这边是没有副档名啊，副档名没显示出来啊，所以如果你要显示副档名的话，你可以在那个什么组合管理里面吧哈。资料夹和搜寻选项这边找到检视里面往下拉，看到有个什么呢，隐藏已知类型的副档名，这边打勾请你怎么样取消，按个确定，这个不知道各位熟不熟，因为我是还 蛮常用的组合管理里面这个，把它确定之后的话，那我的副档名就出现了，这个有没有发现本来没有副档名的，有没有副档名出来了，问题一点 ACCDB， 然后特别注意哦，一个字都不能错哦，错一个字一点点都不行哈、哦，所以你看 match 了吧哈、哦，啊如果不 match， 请你用手动的 Ctrl+C、Ctrl+V 好了，因为有时候我不知道为什么同学就是会有一点点问题，然后就挂掉在这一行。OK， 所以如果你的跟目录，因为我的档案在这里啊，就今天这个存取它。哦，应该没问题啊。如果说将来你换个位置，比如说有资料夹，也许你再加一个资料夹名称在这里。OK 哈、哦，大概是这样的哈、哦，反正就两个放一起。好，那有驱动程式，有路径了，那再来做什么呢？做把那个 SQL 的语法凑在一起。那因为 SQL 语法很长一串，所以我分成两段两行 ，insert into 问题一有没有这一串？啊，记得这边有个空白，因为。value 哦，前面一定要有空白，要不然你就空在这里，要不你就空在这个前面哦。OK 哈、哦，然后这个 SQL 指的是这一段，然后再把自己这一段有没有放在，就是串完之后放在这里 ，and 后面这个，好、哦、啊，这是什么呢？把 A、B、C、D、E 分别放进来，啊，特别注意哈、哦，因为我们哈、哦、姓名跟性别是文字，所以有没有发现哈、哦？这边有个单引号，这边有个单引号，然后发现啊，其实因为这个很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呢很多同学哈、哦、少了这个单引号，差一个都不行。
啊，不然的话有的是有前面没后面，啊，当然一定也不行，哦，啊，所以 B 没有，你会发现 B 这边没有单引号，这边也没单引号， C 也没有， D 有没有？ D 有，因为性别， OK，哦，然后再来是什么？再来是标准体，标准体中也没有， OK， 那最后的话呢，哦，我们就是给它怎么样？给它 SQ 了，就是把这个语法丢给那个 SS 的，因为前面就连线嘛，而连线之后丢过去咯，那我就是把这一笔记录丢过去了。好，我们来测试看看，应该可以理解吧，哦，反正就这两段，这一段是 call 它 OK，哦，call 它 OK， 好，那我们来试一下，哦，那因为我 不确定到底这一段程式 run 的时候会不会有问题，所以通常我会设中断点，设在哪个中地方呢？记得就是可能你比较有问题的地方，点一下，好，那再来跑一下啊。接下来就是，哦，我们来跑一下那个启动表单，对不对？那这个时候的话，按下新增，我要做什么呢？把最下面一笔直接丢到 SS 去，好，试一下，哦，啊。刚刚我设中断点，所以按新增，哎，卡在这里，对，哦，还没跑，所以接下来请你中断点再配合 F8。F8 是往下一行，它就逐行执行 call 之后的话，它跳到这边来，那你会发现它会把 ABCD 有没有，就是那个里面的 最下面一列的东西传到这边来，哦，有没有传过来之后的话呢，接下来它会 create 啊，如果理论上这一行应该是不会错啦，哦，好 create， 所以这个时候在你的记忆体里面，哦，已经有那个一个 connection 的物件在那里了，哦，但是因为它这个是在记忆体里面，我们没有办法看到，因为它不可能把记忆体打开来看，啊，它一定它是一个虚拟的存在。好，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牵涉到驱动程式跟位置，所以如果其中有一个出问题，哦，这一行就跑不下去了。那我们来试一下，哎，按 F8， 哎，有问题。它这个时候当然特别是哦。有问题，哦，你要看什么问题，很多同学就是有问题，然后说老师有问题有问题，那他就把它关掉了。其实有问题答案呢，哦，就在哪里呢？就在这个视窗里面，有没有答案？是什么档案已在使用中，意思是什么？因为 SS 是开着，所以怎么办呢？他意思是说，哎，把它关掉就好了。哇，这个要把它，啊，反正存一下好了。OK， 好，这个时候呢，哈，你再去侦错，记得不要按结束了，哈，因为同学按下去结束又重来了，所以侦错。好，我把它关了，对不对？再按你58看看，哎，过了，对不对？所以特别说，等一下有那个问题的话，哈，记住把 S 关掉就没事了。好 ，OK， 再来的话呢，主字串，把这个。跟这个串在一起，所以你会发现游标放在这里，它就会串出来。那如果说你不知道说到底它串了什么，这边有个 message box 有没有？其实你也可以有个方法啦，就是先跳这个 message box， 它会把那个这个先告诉你，所以你可以检查一下有没有问题，有没有 message box， 哎，有没有看到有单引号，有单引号，这个没错，单引号也没错，好，理论上应该没错，对不对哈？那你可以再执行这一行，哎，其实最容易出错是这里了。其实如果说你这个地方，哦，假如说你的那个 SQL 语法没错，那丢过去应该就会帮你新增丁丁叉叉那一笔，哦，所以要按执行，恭喜你通过了。好，所以这个时候的话呢，它又回来了，那回来就 message box 有没有？所以这边我有多一个 msgbos。资料新增成功啊，这边有 VB information 64啊，所以你打64也可以，它会多什么呢？哎，有没有这个64就这个啦 ，VB information 资料新增成功咯，会给你一个提示，按确定，好，就结束了。所以最后当然没有问题，对不对？可以把这个移掉，那这个就可以把它跑完，好，成功，好，不过是已经有范本了哈，所以以后你就是。照抠就好了，应该没有错了，你就照抠，保证没有问题。而且我的这个程式，哦，基本上呢有个优点，就是说真的是非常简短，简短到只有其实三个动作而已，就是开一个 create 之后，
然后驱动跟位置 SQL 传递而已啦，大概就几个步骤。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啊，最后到底这个资料有没有传进去，那我们就可以到我们的根目录底下去看一下，就再把 SS 这个打开来看一下启用内容一下，那问题一里面哎叮出来了，就这样子。但是现在只有一笔 OK， 所以这一笔如果你会的话，以后反正你要就是重复在就是跑一个回圈嘛，一直新增一直新增一直新增就可以了。所以后面的全部新增其实也是从这边去衍生出来的。那等一下再来看，其实跑一个回圈 就可以完整。因为为什么要写成一个独立的一个那个 sub， 主要就是你呼叫它比较方便嘛。反正跑回圈的时候你就呼叫那个，然后一直传五个东西给它，然后五个东西它就会自动帮你塞进去了。这样不是很方便吗？所以以后你有一堆 Excel 里面一堆东西要丢到 SS 的话，其实跟各位讲非常的简单，就是这几行就对了。所以你如果懂得会用的话，大概基本上没有太大的问题。因为这个我已经用了，其实我用这些东西应该可以说应该有20年的历史了。这东西出来不是只有今天哦。ADO 前身叫 DAO 啦，反正管它什么 O 啦，反正就是一个连接资料库的一个物件嘛。OK。然后呢，它大概这些已经用了很久了，而且基本上用来用去也都这样。那可能需要了解是这个 provider 驱动程式。那你想说，老师，那你怎么会知道这个东西？其实我介绍各位一个网站，其实你只要知道这个网站之后的话，以后呢，你所有的资料库通通连得到。它叫做那个 www.connection street.js。就是其实我是从这个网站 查到的，就叫做 connection， 有没有？刚刚不是有 connection street， 就是字串。那个东西有没有 provide 那个就叫 connection street 加 s。 好，那如果说你要连 SS， 其实我刚刚是从这个地方找到，有没有 olay 12，对不对？你可以说甚至不用点啦，其实你会发现啦 standard 的这个，其实我是从 provider 这边有没有发现一模一样，其实我从这边 call 的啦。 OK， 那如果说你要查别的，比如说有 password， 你里面有 password， 其实你就把这个套上去就可以了。还有其他的，甚至它还有就是说 network location， 也就是说网络上面的连线，那你可以用什么一个你的 server 的名称加上它的 share folder 的位置。那如果说你的 SS 是放在网路上的方龄的话，其实也可以用这个方法去把它玩，因为当然共用嘛，那你当然一定放在网方的某个地方嘛，对不对？那其他大概就是这些啦。那至于就是说，如果想老你说我是那我说我们公司是 SQL Server， 我们不是 SS， 这边有没有 SQL Server？ 有嘛，对不对？那你把它点进去 SQL Server 的 Provider， 其实这个你就把我们那个 open 那个改成这个就可以了。好，另外还有什么，反正我也常常用，比如说像 MySQL， 像 Oracle， 甚至是 Excel。 那实际上也可以把 Excel 拿来当资料库哦。可是难度比较高，还有很多诀窍，而且网络上基本上找来找去还很少人把 Excel 当资料库成功的。不过我好像有试过啦，应该后面看看可以来跟各位分享一下怎么做啦。所以这个网站上你们这个 connection 啊，你们都可以查得到，把它变化一下，你后面管它是什么资料库都可以连得到，没有问题。OK， 所以这部分的话请各位试试看这个网站好像有在那个云端上面有放这个网站的连结，各位稍微再找一下好了。其实基本上 OK，那刚刚主要的重点把它回顾一下。一，增加一个按钮叫 B3。 二，按下它去把最下面一笔新增到 SS 里面去。那这个程式部分的话基本上都在这里这一段 B3 click 利用 ADO 新增资料库。那待会的话我们继续再来看全部新增。 OK， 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试一下。